早安，我们现在要去华人超市。我们逛完了，但是后来我们发现这家好像是很像九九的九九，超雷介绍错家。九九那个标志也太像了吧！快要过年了，所以这边已经开始有年货了。李锦记系列、万家香系列，我们酱油都买这个煎鱼露。老张必买系列，一枚蛋卷跟小泡芙。原来台湾四宝是这四宝，我都不知道。一堆西门町店面卖的伴手礼。山寨系列很像鳕鱼香丝的鳕鱼香丝，很像台中太阳饼的台中太阳饼，像牛奶花生的牛奶花生。这牌子的坚果超好吃，因为平常我不吃坚果，但我只吃这一家，尤其是这个夏威夷果超推。台湾的皮蛋，台湾的咸蛋，3.1克。他们的咖啡系列超级雷，千万不要买。前一阵子才在跟一个 YouTuber 啾啾哒哒说，这里怎么都没有卖统一的东西，结果现在竟然出现统一肉臊面。台湾消失的苹果西达，班都会被压得。塔吉特竟然到这里来了，这个超好吃。我觉得它这最好吃的口味是草莓的，但它这里好像没有卖草莓的。台湾卖一个8寸的大概800块左右，竟然跟这里卖的差不多价格。一窝丝老张大腿，他觉得超好吃。为什么奇美没有我的叉烧包？虽然中超的东西都比较熟悉，但是跟美超比起来，还是美超的装潢比较优一点。是小美，我的回忆昂倒公贵。我还没吃过老虎糖的波霸雪糕，太冷了，真的是买不下去。我们每次来中超，除了买一些想念的零食之外，最主要就是买这个肉片。老张没肉片活不下去啊！迪卡第一次这么近看猪脚哎、欸，这也太厚了吧！这舌头我快吐了，好多鱼啊！哇，这蛋2盒快要6块钱哎，而且还是特价的。我们去那个 Market Basket 2盒只要1.38，差超多。蓝莓哦，它这蓝莓也超贵的，1盒快要4块钱。我们 Market Basket 2盒只要5块钱哎。我跟老张基本不会在中超买蔬菜，除非是那种美超买不到的，因为我们都觉得它的蔬菜不是很新鲜。芭乐一磅竟然要6块钱，好怀念台湾的芭乐餐车啊！这小芭乐超酷的，没看过哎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这里是这家超商的美食商圈，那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要内用的话，只有部分的位置是可以坐的。我们吃的是这家幸福快餐，怎么有点空虚的感觉？其实我们今天本来要介绍那家店是叫大华超市，然后它是台湾人开的，我一直以为它是同一家，因为上面都写九九，原来不一样，这个叫做华美超市。那有机会再带大家去大华看看啦。那这支影片就到这咯，拜拜。